小指甲涂多了，今天咱们来涂个大指甲。它的中指指甲都赶上我大拇指甲大了，虽然指甲大，但是它是真的好涂啊，刷2下基本上就涂完了。底胶一遍去照灯，照好之后我们涂金箔胶，银色的。小拇指、中指、食指都是银色的金箔胶，无名指和大拇指是黑色的。黑色涂2遍，金箔大概是2到3遍都可以了。涂好底色之后，我们用黑色的彩绘胶或者甲油胶在甲面上画出不规则的这种豹纹的点点，可以说是奶牛斑块吧。食指粘2颗异形钻，本来人家图片上是2个小号的，结果呢，小号的在他手上根本显不出来，我就换了一个大号，一个中号的。粘好钻，包好边，照好灯，我们再需要蹭鹅颈粉的手指甲甲面上涂上一层俄式磨砂封层。俄式磨砂封层照好灯之后，我们用免洗粘钻胶画一圈这个勾边啊，在指甲周围圈上这么一圈，照灯30秒之后就可以直接蹭这个银色的磨镜粉了。画边边那个视频我应该是没录。我们蹭好磨镜粉之后，涂上加固一层之后，照好灯再去涂封层，就做好喽。